Hello，大家好啊！这个视频再来聊聊北美这边的一些大事。今天最大的事情就是亚马逊要裁掉3万名员工，而且这3万名员工都是白领类职位，因为亚马逊有很多蓝领职位。亚马逊它的员工数量非常多，它有155万名员工，因为它有很多这个快递的运送员，还有很多这个装货员、蓝领员工非常多。但是办公室员工的话就没有那么多了，办公室员工的话总共就30多万、35万左右，所以说裁掉3万人的话，也是一个相当大的比例了，达到了10%的比例。我之前视频有出过好几期，说亚马逊要裁掉15%的员工，那看来这个谣言啊，我原来那些消息都是谣言嘛，那看来原来那些消息的谣言，看来还是有一定根据的哈。原来说的各种谣言，这个渐渐的居然都成真了。但是它似乎比例不太对哈，但是也很接近了，10%到15%，也就差个5%。而且他说现在裁掉3万人，也许过一段再裁一点了，那不就凑到15%了嘛？因为他这个裁员肯定不会是最后一次有可能会接着裁。那为什么裁员呢？这个他们的 CEO。说，因为 AI 的原因，所以说他公司内部很多工作将会被 AI 转型，所以说接下来几年要不断减少他的员工的数量。这是他们的 CEO， 亚马逊的 CEO 在几个月前给员工发的消息。而且这个裁员主要是接下来几年裁员主要针对的是这个白领的员工，因为蓝领由机器人取代可能还不是那么快。但是据说这个裁员主要是这波裁员主要是因为疫情期间招聘了大量的员工，已经 overhiring 了所以说现在要裁掉一些员工来降低成本。但是呢，我看了一下亚马逊的招聘网站其实他们还有在招人哈，所以说这个又有点不太对，因为他以前这个因为要裁员都会把这个招聘给停止，但是他现在招聘并没有停止依然在这个招人所以说他这我估计还是要把疫情期间那个招聘的那些比较贵的员工给裁掉，然后这个再招一些比较便宜的，因为疫情期间那个时候有非常巨大的包裹，这个工作2-3年的程序员就可以拿个50万年薪50万美元的年薪。疫情期间有非常多这种巨大的包裹那现在的话包裹越来越小了，这个年薪越来越小了，所以说现在招程序员的性价比就比疫情期间招的高很多，所以说现在可能花同样的钱可以招2个程序员，那不是亏大了嘛，对吧？所以说就把疫情期间招的那些裁掉。所以说我觉得现在裁员主要是根据性价比裁员，主要还不是因为 AI， 还不是像他们的 CEO 所说的 AI 正在取代工作， AI 取代工作势必会到来，但我觉得现在的工作主要还是因为性价比不够而被裁。那么性价比不够被裁，其实很大的原因也跟 AI 有关，因为现在 AI 的开发以及 AI 的这个投资需要花很多的钱，一方面 AI 的人才很贵，另外一方面 AI 的显卡也很贵所以说无论是这个亚马逊、微软、Google 投资在 AI 上的钱都非常多，这也导致他们的现金流面临压力现金流面临压力，那怎么办呢？那就只能是裁员了所以说他们这个裁员一方面是裁掉性价比差的员工，另外一方面是裁掉不赚钱的项目所以说他这个也不一定是这个员工性价比差，是他整个项目不赚钱，就把不赚钱的项目给裁了继续在赚钱的项目上继续招人。所以说现在找工作非常关键，就是看你加入的项目好不好，而不是看你这个技术这个有没有前途之类的当然技术有没有前途也重要但是你想避免被裁的话，
我觉得还是看你的项目是不是公司的核心项目。因为你的项目是公司核心项目的话，裁员的话，你整个组可能一个人都不会被裁，甚至你的组还在招人，所以说你就不会有裁人的，不会有被裁的风险但是即使你的绩效很好技术水平非常强，但是你在一个项目它都不赚钱进入这个不赚钱的项目，一个边缘项目，那就意味着你很危险因为整个项目有可能被砍掉，即使你绩效再好也没有用所以说现在这个找工作或者是这个避免被裁员就要转到在公司内部也要转到那个比较核心的项目才会比较安全反正这几年我看到很多裁员无论是这个多大规模裁员，核心项目都是稳如老狗核心项目基本上没有人被裁，偶尔有一两个背名额的，基本上都是新人这新人这个入职时间不长的背名额。当然我有看到工作非常多年的被裁，也在核心项目。那这种情况我可能觉得就比较特殊，他之所以被裁，一方面有可能他比较贵，另外一方面我觉得他可能跟他的领导关系不太好。因为我甚至在一个会议上有看到他跟他的领导直接在会议上产生冲突，这也是让我非常震惊的事情当然也可能我想太多有可能其他原因anyway 反正我认为没有什么事情是没有原因的什么事情都是有原因的，各种被裁其实有各方面的原因吧。所以说亚马逊这次裁3万人基本上是板上钉钉的事情了。因为虽然这次不是官方发布的消息但是这个消息来源是路透社以及华尔街报这种比较主流媒体放出的消息，基本上这个谣言的可能性基本为零。虽然它这个消息还未被证实因为亚马逊它没有对这个消息做出任何回应，但是根据他们放出的内部消息是周一也就是今天亚马逊会通知那些裁员的管理者怎么样进行裁员，因为这些裁员要经过培训的，避免被告。这些裁人的人都要避免说错话，然后避免被告。然后裁员将会周2开始也就是我放出视频的这一天开始进行裁员。那裁多久的话就不知道了，有可能是一天就把这3万人给裁完，也有可能是这个陆陆续续慢慢裁个1-2个月，这个都有可能。因为现在的裁员跟以前不太一样了，以前怎么说呢？以前裁人就是非常快速，像 Google 刚开始裁人一样，就非常快速，就1天之内把所有人干掉避免产生更加深远不好的影响。但现在看的话，好像裁员已经成为一种家常便饭了吧，所以说也就无所谓了，所以说也就提前通知你一下，也许你跳槽了还那个省了赔偿金，还省钱了。不过这次裁员确实跟那个疫情期间大规模招聘还是有关系的，特别是亚马逊在疫情期间甚至因为这个抢人，甚至声称他要成为世界上的最好的雇主他把他的那个企业文化的这个7条法则中加了一条，成为世界上最好的雇主。但是没过多久这条就名存实亡了吧，现在应该已经没有了吧，现在都裁人才能这样疫情期间这个招人比较凶的公司，疫情后都陆陆续续有所裁员。但是疫情期间这个招人比较少的公司的话，疫情后就没怎么裁员。比如说这个 Airbnb 这公司据说就没有大幅招人吧，就是平稳的招人当初好像有采访过他们的创始人还是 CEO 就说他们经历了某个教训所以说他们招人就比较谨慎，就不会在这个大幅的招人了还有就是另外一个公司 Yelp 这公司这个疫情期间好像也没有招人招得非常凶所以说也没有裁员，所以说
疫情期间招人没招很凶的公司都没怎么大裁员啊。但是听说他们公司的福利以及薪酬有所下降，比如说 Yearp 这公司啊，据说在 IC3 这个级别以下的啊，在 Yearp 这公司，他们的薪水有所下降，还有那个入职不满3年的薪水有所下降。所以说这个裁员确实是一方面是这个大扩招的原因，另外一方面是这个 AI 投入太大的原因，还有一方面像这种没有大扩招也没有在 AI 投入非常大的公司，比如说这种没有做核心 AI 产品的公司，像 Airbnb、Yearp 这种公司他们如果降低员工的福利待遇的话，我觉得有2个原因一方面可能经济不太好钱跑赚了，所以说想省点开销另外一方面可能觉得市场上这个应聘者太多了，这个候选人太多了，这没有必要给员工那么好的待遇了所以说他们就可以降低一些待遇大不了你跑路了，我们再招新的，而且再招新的搞不好更便宜更好用因为之前看个帖子说什么呢？说这个原来在市场上招聘的时候都很难遇到一个合适的 candidate， 合适的候选人。那后来在市场上招聘的时候，比如说要3年经验，结果就会来10几个甚至几十个合适的候选人，而且他们都是10几年经验所以说这个帖子就说现在就业市场变得非常非常的差，对这个找工作的人来说变得非常差，但是对于这雇主来说是变得非常非常好所以说这个角色又调换了所以说雇主当然就可以根据这个市场需求来降低薪水提高这个招人的标准，招人的要求。然后还有人说现在的 NG 非常惨现在的 NG 要找工作就是刚毕业的嘛，要找工作就非常非常的困难，因为你想现在有这么多的人要找工作，但是岗位却越来越少，另外又有这么多公司裁员，亚马逊又裁掉这3万人，这3万人涌入市场跟你竞争那你的竞争就更加困难了。然后特别是亚马逊也是一个头部企业，这些员工都是比较 top 的，起码是 top 10%或者 top 5% 的面试水平，所以说你要跟他们竞争的话，这个难度就非常大了。亚马逊他们的面试也是要刷题的，所以他们的刷题system design这些系统设计这些应该都不错。亚马逊的面试原来是4、5轮吧，4轮或者5轮。然后他们考 coding 的话，一般45分钟考一题 coding， 可能花个25分钟做 code， 然后20分钟问你一些这个各种七七八八的问题反正都是北美这边标准的面试流程吧。然后这些人面试水平应该不差。所以说应届毕业生要找工作就更加困难了。所以说我觉得应届毕业生这几届真是太困难了他们原来选择计算机专业的时候可能觉得计算机专业非常非常好吧，因为那个时候他们选专业的时候还是非常好，但现在的话可能就非常难了。当然也不排除还是有很多好的应届生能够找到非常好的工作，甚至他们还没有毕业就已经被内定了。因为我之前也听说有些应届生的找的工作薪资非常高所以说不排除这个应届生这个还能找到非常好工作的情况下，但是肯定竞争会比以前更加激烈。但是也不要说应届生了，其实整个码农这个行业其实就处于一个沉船的状态怎么说呢我在看到一个帖子下面有个评论，这个评论说的挺有趣的可能挺符合这个现在的场景的。
他说我们现在就像坐在一个泰坦尼克号这样的巨轮上，其实现在已经开始沉没了，已经撞了冰山沉没了但是现在只有少数人这个意识到因为少数人被裁了嘛，少数人意识到这个问题。那有些人还在这个歌舞厅这个巨型的邮轮的歌舞厅里面，他们完全就不知道外界发生事情，还在那边继续嗨，继续舞所以说有些人可能还觉得现在还是这个非常好的时代但是只有被裁了之后，走入市场的时候才会发现现在工作已经变得非常难找所以说现在有工作和没工作呢，就是冰火两重天的情况。然后呢，这个泰坦尼克号这艘巨轮呢，这个迟早会沉没，但是因为它是一个巨轮嘛，所以说它沉没需要很长的时间。那这个造成这个沉没，其实我觉得最主要原因就是 AI 了当然是这也是完全是一个帖子上面的一个评论上说法也许未来是完全不同，也许未来是 AI 创造了人类更好的时代让大家都有了更多的这个可以创造的机会所以说这也不好说但是我估计最终AI 会使这个所有人走向这个毁灭最终由 AI 来取代所有人，这就是另外一个话题了不过反正我估计吧，就是未来可能会有一段5到10年的黑暗时期这就像某位好像是 Google 的前创始人还是谁也预测的就是未来可能会有个黑暗时期5到10年然后如果度过这黑暗时期的话，就会迎来繁荣时期。那我认为这个黑暗时期主要就是因为这工作真的被取代但是这个没有新的工作机会然后也没有这个收入来源，所以说就比较黑暗。但是在这个时期，如果你能够撑住的话，如果还有工作的话，相对就会好很多，而且就会是怎么说呢？就冰火两重天中的一个非常好的极端吧。你能撑得越久就越好，因为大家都在下沉，但是你还有工作，你还有收入，那你的财富排名、财富水平就会比别人好很多吧。当然，我觉得这个投资也是非常重要然后，如果你能撑住，撑到最后，在这个鱿鱼游戏中撑到最后一波被裁的，甚至最后都没有被裁，等到他这个新的政策推出因为不可能把所有人都裁了，让大家都没工作，那这个社会不乱了嘛？等到新的那个政策推出等到政府给大家发钱，或者是 AI 公司给大家发钱的时候大家都可以享受躺平的生活，那个时候可能好日子就来了。但是好日子来之前有一段黑暗时期，当好日子来了之后，为什么我说最终人类还是要被 AI 毁灭了？那就是另外一个事情了。但是好日子肯定是会来的，但是好日子就是有一段时期吧，那这段时期多久不确定当然这是我个人的预测所以说现在我觉得最重要的，现在怎么办呢？作为程序员来说，现在怎么办呢？我觉得首先要尽量保住自己的工作如果想跳槽的话，那你还是先想想看，你这个跳槽到新的工作被裁的概率大不大？然后你现在的工作被裁的概率大不大？然后再好好思考一下吧，思考一下要不要跳槽特别是做了很多年的就要多思考一下，因为你做了很多年的话，就意味着公司裁你的话，这个成本是非常高的嘛，所以说公司相对一般不会裁你，另外裁你的话，给的赔偿也会比较多嘛。还有就是
还有就是看看你的项目是不是核心嘛，如果不核心的话，就想办法转到公司内的核心项目，这样可以使你被裁的这个顺序尽量靠后所以说你可以尽量撑得久一点这是一个怎么样？首先尽量避免在早期被裁吧，尽量撑得久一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抓紧赚钱嘛，抓紧使自己的资产增值吧。特别是要投资 AI 公司，如果 AI 真的要取代你们的话，那你们现在还不赶快投资 AI， 对吧？那起码来个风险对冲嘛。那如果 AI 真的取代你们的话，就意味着 AI 公司肯定会有急速的发展，所以说投资 AI 相关的各个公司吧。这个七姐妹或多或少都跟 AI 扯上一点关系，像这个微软是 OpenAI 最大股东， Google 它自己有自己的 AI 模型， Meta 虽然一直在做自己的 AI 模型没做出来，但是招了那么多牛人，我想这1-2年肯定会有大的突破然后亚马逊我也不知道他在搞啥但是他说他用 AI 取代了非常多的员工取代了非常多的生产环节，我估计他可能是用现有的 AI 模型来进行上面的应用开发来自动化他们的工作流程。那我觉得他这个还是缺乏核心竞争力那主要就是用别人的东西来自动化自己虽然缺乏核心竞争力但是确实也是会极大提高生产力那特斯拉就不用说了，特斯拉这个自己有个 AI 公司叫 xAI， 当然这是另外一个独立的公司。当然特斯拉自己还有这个自动驾驶，这个 FSD也用到一些 AI 的东西反正七姐妹都跟 AI 沾上一点边吧。英伟达就不用说了，英伟达就是 AI 的基础设施没有英伟达一切都不存在。当然以后也许有公司会替代它，比如说它现在的发展也许已经遇到一些瓶颈了，然后某个其他大国的公司又被完全的限制了，那就意味着那个国家会拼命的追上来，那就导致英伟达很有可能会产生竞争对手。原来微软为什么放任某大国有各种盗版不去管呢？因为这样子的话可以避免某大国自己开发操作系统所以说微软就避免了一个大的竞争对手。那英伟达的话直接因为这个懂王的原因直接把它给限死了，直接不让卖了，那就意味着他们要自己做了。那某大国自己做的话，加上这个某大国的平均智商世界第一的然后这个数理化教育又是世界第一的，那这样子的话我觉得要追赶的话也不是不可能，甚至也就是几年时间所以说英伟达怎么说呢？我觉得短期还是看好的，长期的话不一定但也不好说这种东西都是我个人预测，不好说反正我的话反正就是会投资这个美股指数，特别是科技股指数，然后还有就是大科技公司吧当然我也不把所有钱放进去，起码大部分钱投资进去吧，在这个 AI 科技时代当然现在股市已经很高了投资有风险，入市需谨慎不要以我的行为作为参考。当然我已经这个投资非常久了这个看我视频的应该也知道，这个我开始做视频1-2年前是不是就一直在说投资美股了现在已经涨得非常高了，但是我觉得离见顶还有一段距离都知道有泡沫但是你如果在它见顶前的2年
来做空的话，你还是会死得很惨。或者它见顶前的2年不去买的话，你会错过很大一波涨幅啊！我估计它见顶的话，还是有一段时间。那什么时候见顶的话，什么时候我感觉它见顶的话，也会出个视频来说说。OK， 那么感谢看到这里，希望大家都能够安稳的度过这个裁员黑暗时期。那么我们下次视频再见了。如果觉得视频不错，请帮我点赞、关注、订阅、转发，拜拜。